大家好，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10月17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10月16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250.05，收盘价是253.92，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55.40，最低价是在248.48。那在盘中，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幅值是达到了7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在各条均线值的下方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8881.08万股，是前一个交易日的0.86倍量缩。KD 值，双线是继续下行，开口略有增大。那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的下行走势在增强。MACD 快线下穿了慢线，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微小的红柱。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的短期多头趋势在继续减弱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10月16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下影线的小绿 K 线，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。那它所处的位置呢，是在股价下行的行进中出现了反弹。那上方是在20日均线值遇到了压力。那我们会看到当日的成交量是呈现的是量缩。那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，如果没有一个补量的反弹，那么要小心股价很有可能会继续下跌。好，这是我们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。我们调出辅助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10月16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，股价会出现反弹，收盘价会在252。或者是在255，在这两个位置。那另外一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回档，收盘价会在244，在这个位置。实际在10月16日收盘价是在253.92。那至于我们预测的反弹的点位，不仅在收盘价点位相接近，并且走势呢也是基本相同的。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啊，说这样的一个反弹，也就是没有带量的反弹，那日后如果没有一个补量的继续反弹，很有可能会继续出现反转向下。那因此呢，我们先来看后续股价的下行。那后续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，目前我们依然把它设在251这个位置。251是10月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。虽然当日这根 K 线出现了新低，但是呢，收盘价并没有跌破它，所以股价下行第一个目标还是它。好，那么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，那也就是说股价将会继续下行。接下来的第二个目标就是242。242是10月2日这根 K 线的最低。那对于目前的股价，这也是前低。那这个位置呢是强支撑。实际上，股价下行的真正的目标是234，在这个位置，因为跌破它才能继续自9月15日以来的空头趋势。因为上方目前有了头低，下方还缺少一个底低，所以这一波股价如果继续下行，它的目标就是234。好，这是我们对后续股价下行的3个位置的说明，一个是251，然后是242，接下来是234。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上行，那如果在10月17日，出现有一个补量的，继续一个带量的反弹，那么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在这个位置260。
那么260是这根红 K 的最高。那这个实体长红 K 线的最高啊，它实际上是一个强压力，也就是股价只有突破了这个强压力之后，才能够继续反弹，否则在这个地方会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。所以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这个强压力260。当然，我们会看到，在到达它之前，各条均线值，又是压力。那说明目前股价的收盘价一直到260这个位置，这是一个非常强的，也是非常多的压力区间。好，这个位置如果能被突破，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269，是10月11日，或者10月10日这根 K 线的最高。那如果能够站上它，将会恢复自9月27日以来的多头趋势。那么再向上就是279，站上279呢，我们说将会恢复自8月18日以来的这个多头趋势。那当然我们会看到，在到达279之前，这条趋势线呢将会成为一个强压力。好，这是我们对日后股价上行和下行的一个分析说明。那么我们从这样的一个图可以看出来，股价的幅度将逐渐的减小。那么逐渐减小之后呢，我们会看到它一定会选择突破。在这里的突破，我们认为是要突破，我们看看是否能突破上方的这个趋势线。好。那对于10月17日盘中，我们要给出观察位。那观察位我们要给出两个，一个是这根小绿 K 线的最高，我们加一条水平线。好，那这个位置呢是叫255.4，在这个位置，对，这是我们的第一个观察位，也就是我们要关注在盘中股价如果继续反弹，如果能够在前高上方运行，将会收高，但如果是在它下方运行，甚至是到这个地方而出现折返向下呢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会收低。那另外一个观察位呢，我们依然保留这根实体长绿 K 线的最低是在247.60，就是股价如果出现下行的时候，我们要看这个位置是否能够支撑住股价，只有支撑住股价，那么日后股价才能够反转继续向上。但一旦是跌破了这个位置，那么股价将会有更深度的一个下行。好，这是我们关注这两个位置的原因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那对于目前的这个反弹，收盘价在253.92这样的一个位置，我们是不可以进场抢反弹或者是做多的，因为这样一个小绿 K 线呢，它的成交量是较前一个交易日或之前我们会看到成交量是非常小的，相对于之前来说，那反弹没有成交量，那说明多头的力量并没有介入，很有可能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会出现一个大幅的下跌，也就是这是一个下行的休息的 K 线，也有可能，所以在这个位置在技术上是不可以进场抢反弹或做多的。那我们再来看空头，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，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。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分析，说是从目前股价的这个最高255.40，一直到上方的260，这个位置是一个强压力区。那实际上这也是空头进场或加仓的位置，也就是股价继续反弹到这个位置，一定会有空头力量的进入。那他们的目标就是下方的247这个位置，然后是242，
当然最终的目标是234。那空头要守的位置呢是260和目前的269。当然还有上方的这个趋势线，所以这个区域是空头要守的位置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10月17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，请能否在屏幕的下方按下点赞按钮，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，谢谢大家。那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，是在253到254之间。20日均线值啊，它既是当日的压力位，也是支撑位。好，那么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，是在255到257之间。第三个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，在258到259，也就是与前高接近。对，虽然它们的数值是连接的，但是我们还要把这几个压力位分开，因为它们的标志不同。好，那接下来再向上的第4个压力位就是269。好，那我们实际上从压力位上可以看到，如果股价能够一旦突破260呢，那么股价是很容易反弹到269的。好。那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，首先到来的支撑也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，在253到254之间。第二个支撑就是我们说的这条水平观察位是247.60，第三个支撑是242，第四个支撑是234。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说明，我们给出10月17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，股价会出现下行。如果出现下行，它将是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53.5附近，下方最低会到达246，在这个位置。收盘会收在246.5附近。那它的条件是股价必须是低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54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下行。那第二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反弹。如果继续反弹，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一个很小幅的低开盘，然后呢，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52。最高上方会到达259，然后收盘会收在257附近。好，这是第一个点位。如果股价最高不能到达259，而是只能到达257，那么我们认为它的收盘价会收在255附近，在这个位置。好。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10月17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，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。